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豆豆小师弟。今天我和大师兄还有小伙伴们一起又来玩六人打怪地图了。哎呀，这次这个房子也实在是太小太简陋了吧！我感觉我们六个人在这里面实在是太挤了。那我还是站到围墙上去吧，看一下整体是什么情况。哎呦，这次这个房子外面不只有地刺防御，还有激光防御哦。还是赶紧来看一下储物箱里面有什么武器吧。嘿嘿，能量剑拿上一把，钻石铲子也拿上一把。哎呦，不错不错，这边好像还有个地下室哦。那我赶紧顺着这藤条下去看看有什么好东西。嘿嘿，这么多储物箱肯定有好武器的。不会吧，这么坑，储物箱里什么都没有啊，就只有这几张破船，我才不要呢。哎呀，那还是赶紧上去吧。哎哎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，怎么有小伙伴在门口弄上岩浆了？糟糕，这下子搞得我想出去都出不了了。那赶紧还是用我的二级跳跳上围墙吧。这是什么情况，已经出现怪物了，但是太阳还没下山呢，你们就这样被晒死了。感觉这次这个地图有点难搞啊，天马上就要黑了，手里又没有武器，那我现在要先干嘛呢？还是先把护甲给穿上吧。嘿嘿，大师兄好像又要开始做激光防护墙了，那我也赶紧来帮忙了。哎呀哎呀，什么情况，我激光网还没做完呢，你们这些怪物就全都出来了。哎呀呀，我还是赶紧溜了吧，这么多怪物，我手里又没有武器，肯定打不过他们的。糟糕糟糕，他们穷追不舍啊，我用我的能量剑看一下能不能打败他们。看来能量剑也不好搞啊，赶紧溜了溜了。我还是先跳进房间吧，这样还是比较安全一点的。嘿嘿，这下子你们打不着我了吧。哎，好像有火箭背包哦，那我赶紧穿上飞到天上吧。哟吼哟吼，飞到天上你们就打不着我了吧。哎呦，已经有个小伙伴在这里搭了一个柱子啊。嘿嘿，我看一下能不能把它给挤下去。哈哈，还真搞笑，真被我挤下去了。那我就站在这上面看着你们怎么打怪吧，我就不下去咯。呀呀呀，这场面实在是太混乱了，我还是不要下去的好。哎哎哎，我发现下面有巨型长毛怪耶，那我要下去跟他 PK 了。我还没下去呢，你就被其他小伙伴给 KO 掉了。那我得再找一下你有没有其他同伴呢。果然有哦，而且这个这么厉害还能飞上天的啊。嘿嘿，小子，别以为就你有火箭背包可以飞上天，我也是可以飞上天的，就算你上了天，我也能干掉你的。哎呀呀，一到地面你这么多兄弟姐妹来帮你忙啊，那我得重新找个地方来着陆呀。呀呀呀，下面的小伙伴跟周围的怪物都打得热火朝天呀，那我也赶紧下去干掉这两个巨型的长毛怪。小子，你想背后偷袭我吗？门都没有。我就算不用偷袭，你照样也打不过我的。你看，这不是挂了吗？还有你这家伙，怎么不回过头来打我了？哎哎，又是谁偷袭我了？又是你二傻蛋，实在是太烦人了。看来他们是仗着人多势众欺负我们呀。后面我觉得他们人多势众，而且我们身上也没有什么好武器，所以我就一直飞在天空上，寻找机会下去干掉他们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有谁玩过这个地图吗？然后有什么好方法可以消灭这些敌人的吗？如果有好的方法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告诉我哦。